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包明说。外媒称呢，美国520亿美元的半导体制造计划正在走向失败。我们看看人家怎么说的。美国从特朗普执政的时候就开始对中国发起了以半导体技术禁运为主的科技战。到拜登执政的这一段呢，这些禁运呢不但没有减轻，反而变本加厉。去年，美国还通过了芯片与科学法案，为美国自己的半导体行业创造各种优惠条件。这里面包括拨付520亿美元的补贴，吸引和鼓励世界各大半导体芯片企业到美国建厂等等吧。美国这么做呢，一方面是要打压中国的半导体产业链，阻止中国的崛起；另一方面呢，是想拯救自己的半导体业。尽管美国的尖端芯片设计方面领先世界，但是在全球半导体制造中的份额已经从1990年的37%下降到现在的12%左右。说是吸引和鼓励海外企业到美国建厂，实际上是强迫啊。目前世界上半导体制造工艺最先进的企业集中在韩国和中国台湾地区，他们去美国办厂完全不符合经济效益最优的原则。台积电的创始人张忠谋就说在美国生产芯片的时间要比在台湾多出25%，成本要高出近50%。因此尽管美国貌似开始了轰轰烈烈的建造芯片厂的计划，主要投资方还是三星和台积电，但很多美国媒体并不看好这个计划。彭博社在3月28号发表文章，520亿美元的半导体制造计划正走向失败，指出芯片与科学法案在政策上考虑不周，正在使这个计划走向失败。美国需要做出重大的政策改变，才能在一定程度上让美国制造具有竞争力。目前美国的半导体制造商面临着3个严重的障碍，而且这些障碍还都是美国政府造成的。一是审批的过程繁文缛节，从1990年到2020年，在美国建造新的晶圆厂所需要的时间飙升了38%，按照清洁空气法获得许可证可能需要18个月，按照国家环境政策法通过审查平均需要4年半的时间。此外还有其他的6项联邦法律会制造更多的障碍，还有无尽的州和地方的法律也在发挥作用。芯片企业迈出每一步都必须咨询无数的机构，听取各种利益相关方的意见。这种拖延只会增加开支，阻碍私人投资，并且使美国制造商无法与海外竞争对手展开竞争。二是美国缺乏半导体行业所需要的劳动力，仅完成正在进行的美国晶圆厂的项目就需要30多万名技术工人，更不用说未来新建的了。而30年来攻读半导体领域的高级学位的美国学生数量一直停滞不前，许多国际学生在美国的大学学习了相关的专业，但目前的移民政策使他们难以留在美国工作。英特尔公司和台积电公司计划的新工厂都在为寻找到合格的工人犯愁。三是政治障碍，希望获得芯片法案大量资金补贴的公司必须遵守一系列政府规则和有针对性的建议。这些规则和建议的目标都是有利于美国工会，有利于人口结构，有利于社区合作伙伴。想要推动本来已经没有竞争力的企业实现这些与经营没有多大关联的社会目标，需要付出沉重的额外成本。当然了，美国正在缓慢地解决这些问题。美国芯片制造业的复兴也并不是没有希望。但是这篇文章还是没有指出美国半导体复兴存在的最根本性的问题。美国政府的这些政策必然失败的关键原因在于试图将中国排除在半导体产业链之外。中国是世界上最大的半导体芯片消费国每年采购的芯片价值占全球芯片销售总额的40%以上。美国居然要把自己和最大的客户脱钩，那新建的这些芯片厂造出的芯片卖给谁去靠美国自己来消化吗？没有市场也就没有了利润，美国政府数百亿美元的补贴能持续多久以美国的自由经济体制，
这样的半导体业能持久吗？也正是因为美国对中国发起了科技战，实施了半导体技术的禁运，中国正在被迫建立自己的完整的半导体产业链。虽然目前面临一些困难，但是过几年这些困难都会被一一解决。到时候美国制造的芯片在中国市场的占有率必然还要大幅的下滑，这个趋势现在已经开始了。好，这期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